再来看到这段画面，高雄一位谢先生日前带着自己养了3年的苏卡达象龟到公园里散步透气，没有想到趁主人不注意时，乌龟竟然爬到了大马路上，被路过民众见状捡起，但因为现场找不到主人，只好暂时带回饲养。后来警方以车追人，才顺利找到了这只象龟，让它回家团圆。大象龟悠悠哉哉横越马路逛大街，车辆经过也赶紧减速。路过民众见状，也上前捡起象龟，并放在置物篮带回。但饲主可是很心急，囡仔饲的有感情啦，会作唔甘，好像失去了一个足重要的物件，决定要坚持甲找出来。张贴寻龟启事，因为这只苏卡达象龟是谢先生的心肝宝贝，日前不慎走失了，也让一家人心急如焚。好在警方帮忙协寻，这才让人归团圆。象龟走失记发生在这个月8号下午，高雄凤山区的公园。当时谢先生带着自己养了3年的苏卡达象龟阿龟前来散步透气，没想到阿龟趁着不注意跑到大马路上。路过民众见状，捡走阿龟后，由于寻找饲主未果，也暂带回饲养。好在警方以车追人，最终顺利找到阿龟下落。饲主经通知来领回乌龟时，十分感谢警方的协助。据了解，苏卡达象龟是世界第3大陆龟，饮食主要是草和其他植物，一般认为寿命可达150岁。这回阿龟趁隙离家出走，好在民众代为饲养，警方也介入帮忙，让阿龟重回温暖的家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